二叔，这封信是什么意思呀？这什么信？老二啊？不，这信，哎呀！哎，我说四丫头，你这当上燕王妃之后就目无尊长了吗？二叔，你觉得给我递这封信合适吗？这有什么？行了，老二啊，你让燕王给你跑官，你受两句也不冤。哎，四儿啊，其实你二叔啊，也不是一个贪图名利的人，我想这也是他无心之失吧。我都是为了伯父好啊！少说两句吧。你说今天你当着大家的面也训了他了，要不看在祖母的面上，你放了他一马？原来祖母觉得这是件小事儿啊！莫不是祖母撺掇着二叔到我这儿来，低声下气的来求官？这没有的事啊！那是什么意思啊，二叔？四儿，怎么跟祖母说话的？你是不是得寸进尺了？我们敬你是王妃身份，只是把你当做自家人，并非有求于你，更不会拒你。你若是还念着伯父对你的教养和情谊，你二叔今天就是不开这个口，你也应当应分的去替他周旋才对。替他周旋？二叔，你扪心自问，你们二房这么多年都对我们长房做了些什么呀？你夫人萧氏害死了我母亲，你女儿江倩明明知道她丈夫暴虐成性，还要把我送入虎口，而你呢？你何曾敬过我父亲？何曾关心过我们姐弟三人？事到如今，说什么家人来粉饰太平，晚了！放肆！哎，不，母亲，以为你是王妃，就可以无法无天了吗？你二叔纵有再多的不是，他也是你父亲的亲兄弟呀！哪有你这样的侄女踩着你二叔的脸就这么责骂？我还没有归天呢！祖母，这么多年，我一直觉得你偏心二叔，偏心二房，那是因为他做官，你要指望他撑起来这伯父。但如今看来还真不是，你就是偏心，没有缘由的偏心，你就是喜欢二叔超过我父亲。今日宁愿要得罪嫁进皇室的孙女，也要站出来替他说话。萧氏说的没错，我母亲的死跟你们母子二人也脱不开关系，就是这世上最自私凉薄的母子。好，那便祝福你们母慈子孝。老伯爷啊，老伯爷啊！母亲，我们江家怎么会有这样的孙女啊？快起来，快起来！你不能跪呀！你快起来，母亲。安成啊，安成，这就是你管教多年的好女儿。四儿，不要再说了。父亲，你若愿意，便和女儿一起去王府。从今日起，咱们长房便分出去过，从此跟着东平伯府，再无任何瓜葛。你这是大逆不道啊！你连伯府都不要了，大哥，你可不能跟着走啊！江安成，你真的要丢下伯父，丢下我这个老母亲，跟着他去享荣华富贵吗？娘，我不走。四儿，你从小便在伯府长大，没有你祖母哪来的你呀？这件事情何必要做得如此之绝呀？何至于此啊？你们曾经是怎么对我的，我是不会忘记。既然现在我已经出嫁了，我就不想再受伯父的裹挟。你就是一个不知天高地厚、忘恩负义的东西。我没有你这样的孙女儿。
你早就不想有你这样的祖母了。话已至此，那赶紧把家印取来吧。今日就写下这断绝书。断绝就断绝，取家印。不可呀，不至于吧？阿福，祖母、父亲，对不住了，我只能这么做。怎么样啊？有惊无险，没追上朵嬷嬷。那就好，幸亏你让龙蛋提前跟了过去。哎，我今天听阿蛮说你回了趟府，怎么还闹得挺不开心的？祖母难为你了？是我难为了他。这是为什么呀？你明明最在意伯父了。这断绝书需要都城司帮我签印才能生效。明白了，你在意的不是伯父，而是伯父中的人。只要所爱之人平安，就不算真的分离。王爷、王妃，你们可算回来了。大姑娘和二公子来了。妹妹，你为什么要跟家里断绝关系啊？我们讨厌二叔不是一天两天了，你为他生这么大气不值得呀。妹妹要是想出气，哥替你揍他一顿好不好？你不要跟哥哥断绝关系啊。于兄，你替我说两句话呀。二弟，四儿，到底怎么了？你告诉姐姐。这件事情，我心意已决。如果愿意，以后你们还是我的哥哥姐姐。但是这伯府，我是不会再认了。从此以后，我的家只有燕王府一个。什么意思啊？妹妹，你是不是有什么苦衷啊？这儿没有旁人，只有我和二弟，你可以告诉我们的。他没有什么苦衷。之前在你们府上只能受着忍着，如今嫁给我了，不用再这样了。但是我可以向你们保证，我会好好照顾她的。我跟我妹妹从小一起长大，她吃过什么苦，受过什么委屈，这个世界上没有人比我更清楚。她之前在你们府上受的委屈还少。她是我妹妹，我用不着旁人说三道四。这是燕王府，你是燕王，我就不爱你吗？二弟，放手。既然如此，我们就不多打扰了。四儿，你今夜说的话，我一个字都不会信。我只相信我认识的、我了解的那个你。你说你没有苦衷，我觉得恰恰相反。也许是那苦衷太大，你怕我们承受不住；也可能是觉得我们帮不上忙。但不管怎样，姐姐不会逼你说出来。你只要记得，就算你与家里写了断绝书，我们也永远是你的家人。这个家门永远为你敞开。姐姐，父亲还好吗？就是父亲让我们来的。
这些事儿过去了，我陪你一起回家。殿下，宫里宫外都搜遍了，还是没能找到朵嬷嬷。本宫真的是小看她了。只要皇后和福清不出来作证，朵嬷嬷也掀不出什么风浪。明月，害过你的，母亲一个都不会放过。皇后娘娘，奴婢有事。你先下去吧。是。起来说吧。奴婢有罪，奴婢就是害福清公主眼盲之人，也是下毒害死先皇后之人。娘娘早就知道。先前燕王妃调查之时，就怀疑过你与花嬷嬷。再者，燕王妃替福清解蛊毒之时，又特意邀你一道，本宫便笃定，这隐虫之人一定是你。既如此，为何不戳穿我？本宫相信燕王妃，她留你在长宁宫，一定有她的目的。其实10年前你动手的那天夜里，我并没有睡着。我听见你说公主，只有什么都看不见，才能保住性命。原来公主早就知道了。公主，娘娘，你们如此善良，在这冰冷的皇宫里是难有好下场的。你潜伏在这深宫之中，时常一副冷酷面孔，但本宫知道，你对本宫和福清还是有几分真心的。皇后娘娘，是奴婢对不住您和公主。你是一把替长公主杀人的刀，却也是长公主的罪证。朵嬷嬷，太子妃是我的侄女儿，可以信得过。我可以派她帮你躲到宫外。娘娘，如果朵嬷嬷今日可以回宫，娘娘能不能安排她先去太子府避一避啊？为何？太子跟长公主是同一个阵营的，长公主就算搜遍整个临安城，也想不到要去查太子府。即便她得知是太子藏了朵嬷嬷，也会投鼠忌器。让太子见到朵嬷嬷，还有另外一个原因，可以让朵嬷嬷亲口告诉太子，就是长公主杀了先皇后。太子认贼作母，是他以为长公主对他是真心的。他如果知道了真相，我想他会和长公主离心的。下来吧。殿下，属下查清了这图腾的来历，这是南巫圣女独有的标志。什么？南巫圣女？难怪姜丝能结咏梅花，能治好福清的眼，能让朵嬷嬷为。
阿瞒，将此信送到贤妃手上，此信事关重大，立即前往。好。殿下，希望求见。侄儿豫章，拜见姑姑。齐王可是鲜少来公主府啊？侄儿心中一直记挂着姑姑，只是苦于没有一个好的理由来登门拜访。哦，现在有什么理由啊？姑姑可是一直在寻找朵嬷嬷，侄儿知道她身在何处。你是要拿朵嬷嬷来做投名状？朵嬷嬷此时就藏身于太子府。虽然朵嬷嬷出入公主府总是蒙着面，但也不是无迹可寻。你竟敢盯着本宫的公主府？侄儿还知道，杨念之常暗自出入公主府。姑姑看似与他针锋相对，实则相交甚密。姑姑对他有知遇之恩。向来只有本宫威胁别人，敢威胁本宫的，都成尸体。姑姑误会了。侄儿若是想要揭发，不会待到今日。侄儿也从未想过要与姑姑作对。我的母妃出自北境，父皇这是为了稳定边疆才纳了母妃。侄儿知道，就算太子被废，父皇重新立储，也绝不可能是我。这些年父皇放任我跟太子分庭抗礼，不过是为了鞭策太子罢了。这一点，我的母妃就是看不透。这点你倒是比太子聪慧。只是太子私藏朵嬷嬷，便是对姑姑有了二心。姑姑还敢对他堪以重任呢。虽然侄儿知道，姑姑素来与母妃不和，但只要姑姑愿意扶持侄儿，取而代之，侄儿定为姑姑效忠。但他有个长处，就是死了娘。齐王敢杀了自己的母亲吗？大周的皇子多的是，我可不想多了一个贤妃的太后。送客。齐王，请。殿下。太子竟敢背叛本宫，不知道朵嬷嬷和太子说了多少内情。要是京上知道了，就没有退路。真是姑姑害死了母后。殿下，此事千真万确。本太子不信。我的生母死于马府，所有太医都是如此诊断的，怎么可能是姑姑下毒？你居然敢编出这么个荒唐故事来欺骗本太子，你是何居心？事到如今，我有骗您的必要吗？还有你好大的胆子！姑姑到处寻这朵嬷嬷，你却把她窝藏在府里，这不是存心挑拨我与长公主的关系吗？是嫡皇后亲手将她托付给臣妾的。你若是不信，可以去朝宁宫求证。父亲眼盲亦是证据。还有一事，殿下您自幼不能识核桃，先皇后去世后，有人却在您的点心中掺了核桃碎，险些送命。是长公主救了您，还查出是贤妃动的手脚。其实，这是长公主设的连环局，一为构陷贤妃，二为收服太子您。胡扯！你胡说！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姑姑不可能这样做，不可能！本太子要将你们关进天牢，大刑伺候！来人！殿下，殿下，您的生母凤翼天下，受万民瞩目，可是却落得中毒惨死的下场。若是您将仇人当恩人对待，让您的母亲在九泉之下如何得以瞑目？您若是将朵嬷嬷抓起来，臣妾必死无疑。等到咱们的孩儿长大，也不知生母为何而死，也对长公主感恩戴德。难道这是殿下想看见的吗？
姑姑不可能这样对我，不可能。属下没有见到太子的面，是太子妃推说他身体不适，无法外出来见你。往日里，他对本宫的话总是言听计从，让他往东，他就不敢往西。他肯定是从董嬷嬷嘴里知道了先皇后的事儿，才起了二心，还真被齐王说中了。属下这就去太子府捉回董嬷嬷。不用了，人人都知道我和太子是一派的，情同母子。既然他不被我所用，那便一文不值。本宫会让他知道什么叫做自作孽不可活。侄儿，拜见姑姑。你倒是来得挺快的。侄儿接到姑姑的密信，立刻就赶来了。来，喝杯茶。那次你走了之后，本宫思虑了很久。其实，论天资，论情勉，你都比太子强了许多。于公于私呢，姑姑都该给你这个机会。姑姑谬赞。这是南巫圣女的图腾，这图腾是在燕王妃身上发现的。燕王妃是南巫圣女，你也知道，这京上对南巫深恶痛绝，私通南巫也是死罪。更何况这燕王妃居然是南巫圣女。你若能向京上告发他，那就是为民除害，是给我们大周立了大功，也是一次千载难逢的机会。燕王毕竟是我同父同母的亲弟弟，若是揭发燕王妃，玉锦势必也会受到牵连吧。甚至母妃和我……罢了罢了，原来你的宏图大志，只不过是嘴上说说而已。为了你的弟媳，一个叫姜四的女人，竟敢置国家安危于不顾。哎呀，这怪不得京上总是跟我说，你总是喜欢纸上谈兵，不堪重用。就抹抹这个就能让图腾变没了？嗯，我之前试过，但是只能短暂的消除，很快又会重新出现了。咱们那天从街上回来，阿蛮替我更衣的时候，发现香料已经失效了。但是眼下能短暂遮掩一下，那就每日都抹一抹，让它再没机会出来。每日都抹，那你不嫌麻烦啊？这有什么麻烦？那夫君不就是用来麻烦的吗？你要是不麻烦我，那才是我最大的麻烦。所以还是请你多麻烦麻烦我。什么麻烦来麻烦去的，你都把我绕晕了。这还真没了。真的吗？再来点。没了吗？太神奇了，真没了。母妃，如此着急，到底何事啊？你可是来了。你看看这个，
昨日，老七媳妇突然派丫鬟送了这份礼给本宫，本宫万万没有想到，老七的不祥之名，居然是长公主栽赃嫁祸的。他就因为记恨本宫，居然想出这么阴狠的法子，害得本宫母子分离。姑姑的胆子未免太大了。徐嬷嬷的证词上白纸黑字写着呢，当初她先是害玉姐，后来又害江四，要不是这个孩子命大，早就像她母亲一样被毒死了。这上面还写着，长公主与南巫勾结。有了这份供词，本宫就不信皇上还能包庇她。若是这供状能一举扳倒长公主，为何不直接呈与父皇，而是交给了母妃？他们夫妇二人，一个长在南疆，一个门第没落，他们在临安没有根基，朝中没有人，他们能把如此厉害的政务交给本宫，而非皇后，那就说明他们信任本宫。老七毕竟是本宫的亲儿子。供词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司天监当年批命阁的官员说不定已经死了。一旦姑姑逼着徐嬷嬷改口，我们就成了诬陷。死也不成，活也不行。你这前怕狼后怕虎、磨磨唧唧的性格，你到底随了谁？本宫活着还能看到你斗倒那个贱人吗？你实在是不如老七，他敢打太子，敢跟那个贱人硬碰硬，就是不娶他的女儿。你再看看你，母妃，夺嫡何其凶险！稍有差池就会搭上齐王府和金华殿，儿臣深思远虑，谨小慎微，难道还错了不成？机会就在眼前，可是你畏畏缩缩，什么都不敢做。本宫是指望不上。王爷，王爷，到底发生了何事？我真的不如老七吗？这图腾是在燕王妃身上发现的。你若能向京上告发他，是给我们大周立了大功，也是一次千载难逢的机会。玉儿的事儿，本宫心里一直很歉疚。本宫不是你的敌人，只是事发之时未能施予援手。你若将本宫视为对立，那岂不是多了个敌人，少了个同盟？我府上遭难之后，殿下离我侯府能有多远便有多远。今日请老臣来此饮酒，是何用意？不妨直说。你最大的仇家不是我，是江四。把玉儿捅出去的是江四，劝你儿媳江倩和离的也是江四。出主意让陛下轻审，定你儿死罪的还是江四。他才是你不共戴天的仇人，难道你就不恨他吗？恨？我怎能不恨？我恨不能将他们千刀万剐，恨不能将他们碎尸万段。眼下就有个机会，能让你正大光明地报仇雪恨。明月公主的死，殿下不恨我。我懂了，殿下是要老臣在你前面做刀是吧？你不妨听本宫说完再判断，看看这把刀值不值得一走。殿下，齐王来见你。让他候着。
是。明月，今日是为你报仇的大喜日子，本宫要盛装打扮，就像那日送你出嫁一般。明月，杀死你的人，本宫一个都不会放过。陛下，长公主求见。快进进来。宣长公主觐见。多日不见，荣阳来给皇兄请安了。荣阳，你今日气色好多了，朕总算放心了。皇兄政务繁忙，还要为了荣阳的事儿费心惦念着，实在是不该啊。哪儿的话，你是朕的妹妹，这时候朕该多陪陪你渡过难关才是啊。多谢皇兄，今日天气实在是太闷热了。我给皇兄准备了我们小时候最爱喝的冰镇紫苏饮，我加了些冰，这样喝起来才叫个畅快。有劳妹妹费心了。齐王求见。宣。啊，那荣阳就先走了。啊，都是自家人，不必回避。儿臣参见父皇。拜见长公主。你是跟谁学的？我还说临时抱佛脚教你2招呢，看来现在不用了。因为我以前有一位很好的师傅。那有2点可以确定：这个人的能力不在我之下，还有就是某些人对他那是念念不忘了。我这个师傅姓于，名七。那我可太了解他了，不就是梦里那个我吗？这不公平吧？我想跟你干的事情，他抢的全都给做了。你还吃上醋了？我可太吃醋了。可能都是你啊。那能一样吗？好，啊，好，王妃，长公主一大早就进了宫，齐王也紧随其后。齐王也去了。是。该来的还是躲不掉。老四啊，儿臣在。你的那篇关于赋税徭役的奏折，朕看了，辞藻精美，对仗工整，但是内容却很空洞，纯属纸上谈兵。你这是何意啊？儿臣有密报启奏。长公主若是为了南巫圣女的事情入宫，那父皇很快就会传召我们。这样，你从后门走，以祭祖的名义出宫，灵水跟南巫是在同一个方向，不会引起怀疑。还有，带上我之前送你的玉佩，去找池玉姬。我这么一走，就是畏罪潜逃，而你就变成了包庇通敌。你这么多年在战场上打拼的赫赫功名，
好不容易才把你不祥之人的污名给洗清，就全给毁了吗？这些我都不在乎，我只要你周全。听话，快走，快走。冷淡，带着王妃赶紧出场。是。臣参见陛下。把信拿给长庆侯看看。朕听闻，长庆侯曾因痛失爱子，彻查过南巫之事，不知长庆侯可识得此图腾？长兴侯，你若知道什么，可要如实相告。是。陛下，此乃南巫圣女的图腾啊！此图腾乃南巫高层机密，是臣千辛万苦、百般寻觅，才在密卷中现过一次。陛下，为何在此啊？这是前几日我从抓获的南巫细作身上搜出来的。此图腾只会出现在南巫圣女身上吗？按南巫密卷所述，那圣女天生便携此图腾，乃天命所授，断无第二人能有啊。可见南巫细作所言为真。那只好等燕王妃来了，当众一验便知。王妃，你好了吗？时间来不及了。王妃，您收拾好了吗？王妃，王妃，人呢？糟了！燕王殿下，今上口谕，有请燕王和燕王妃。燕王殿下到。儿臣参见父皇。玉洁，朕只想问你一遍，你要诚实告诉朕。父皇，请问，姜刺究竟是不是南巫圣女？父皇何出此言？回答朕。无稽之谈。既然如此，陛下传召的是你们夫妻2人，为何只有你1人前来啊？哦，他回陵水祭祖。这未免也太凑巧了。皇兄，这是何意啊？陛下，燕王妃求见。选。参见父皇，恕儿臣来迟一步。姜刺，朕收到密报，称你为南巫圣女，你为此作何解释啊？回禀父皇，儿臣自小生在临安，最远也就去过陵水，怎么会成为南巫圣女？如此无稽之谈，还请父皇明鉴。你们2人口径如此一致，怕是有备而来吧？姑姑为何要如此刁难我们？父皇，南巫圣女只是南巫认定的可做圣女之人，但不必非得是南巫人，也不必非得去过南巫。那以你之见，要作何断定？以儿臣拙见，图腾不会说谎，请父皇即刻查验燕王妃的颈后是否有圣女图腾。不可，王妃身份尊贵，岂是一句污蔑就可以当众验身的？你不是要洗清嫌疑吗？这就是最好的机会。若父皇执意如此，儿臣愿意接受查验，但若没有发现图腾，还请父皇严惩污蔑儿臣之人。好，待燕王妃御书房验身。启禀陛下，王妃身上未发现图腾。没有图腾，那便不是圣女。还望陛下严惩污蔑王妃之人。父皇，
儿臣我，皇兄，我倒是听过一个传闻，圣女图腾遇火就会越加明显，倒不知道这个传闻准不准。父皇，既然已经验了，何不一验到底，以免留下隐患？没有图腾哪来的隐患？荣阳，你亲自去验验。是。把衣服扒开。姜思，你果然是南巫圣女。姜思果然是南巫圣女。福清公主不得入内。为何？好啊，好啊，老七，你真是娶了一个好夫人啊！竟然通敌叛国，勾结南巫。他就不可能通敌。陛下，甄大人到。是。陈真恒参见陛下。真恒，你来的正好，同朕一起审理此案。姜思，燕王冒着包庇叛国的风险替你求情，你有什么要说的？陛下明鉴。姜思斗胆，请陛下仔细想一想，长兴侯之前跟南巫交往甚密，长兴侯之子也被搜出来过，曾经有南巫密药神仙油。那连长兴侯都尚且不知这图腾显现的秘密，为何长公主就能轻易得知，还要用传言来伪装？要说长公主跟南巫并无勾结，恐怕很难说服在场的诸位吧。儿臣长在大周，生在大周，绝对不会做任何危害大周的事情。陛下，臣的逆子之案早已了结，臣跟随陛下左右，征战四方，戎马半生。臣的心中只有陛下和大周啊！望陛下明鉴。长宁侯，起来吧。皇兄，荣阳想让你见一个人。何人？一个死人，把他带上来。桑琪，你不是已经死了吗？是啊，他不是已经死了吗？姜思，此人你应该很熟悉了吧？真恒，此人是谁？此人是南巫夜莺门的人，名叫桑琪，之前被燕王殿下所抓捕，后来不幸意外中毒身亡。既身亡，为何又在此？臣也不明白，当时在都城司。是臣和燕王殿下一同验的他的尸首，确认当场已经死亡了。陛下，经过调查，桑琪死前见到的最后一个人就是姜思，而当时他拿着的是于思卫的腰牌。最近疾风卫巡查南巫奸细的时候，又抓到此人。这事儿从前到后，玉锦、姜思，你们都脱不了干系吧？陛下，臣可以证明，当时还是于思卫的燕王殿下，对此事毫不知情。况且又是燕王殿下亲手抓捕的桑琪，怎可能帮助他脱逃？这其中定是有什么误会。你这么说，此事就是燕王妃，哦不，是南巫圣女姜思一人所为。儿臣也曾怀疑过姜思。儿臣为了探明他的身份，刻意接近他，但是儿臣并未查出他通敌，反倒查出了他为了大周百姓鸣不平。他没有其他的狼子野心，他只想护家人周全。也正是他的提醒，
儿臣才得知秋猎之时会有天狗吞人，儿臣才得以护您的周全。这么说，你早已知晓他的身份。皇兄，您瞧瞧，燕王本是征战沙场的良将，却被这妖女蛊惑了心智，忘了自己的国与家。可见这南巫圣女真是深不可测。南巫圣女有预言之能，能助南巫复兴，灭我大周实乃大患。南巫与我大周缠斗几十年，百姓饱受战火，未曾有过片刻安宁。老七，你的赤羽级将士几番厮杀，才获得了片刻安宁。如今你却轻信这样一个南巫女子，他们的鲜血，当真是白流了吗？可惜燕王殿下被蒙蔽至此。臣早闻那圣女善于蛊惑人心，恳请陛下将这圣女即刻问斩，以绝后患。我看是你在蛊惑人心。将姜思拖出去，即刻斩首。是。谁敢动圣女？圣女中南无性。母后，母后，不好了！慢点。他们说七嫂竟然是南巫圣女。你听谁说的？方才我去天德殿找复活，亲耳听到的。怪不得他识得如此罕见的螨虫，还替你治好了眼睛。七嫂言行正直，父亲不相信他是卖国之人，他冒险救父亲于水火，我们不能让他被污蔑至此。父皇，20年前，您因为一句天象将我驱逐，如今又因为一句传言要杀我的挚爱。若是要扫除南巫祸患，儿臣可以带兵出征，如今却要杀一个女子来换大周的清平，父皇您不觉得可笑吗？玉姐，想必你早已知道她的身份，却依旧包庇她，难道说你无令擅入临安，还有什么别的企图？父皇如此不明是非，儿臣不想辩驳。事到如今，也没什么好隐瞒的了。没错，我就是南巫圣女。燕王殿下，你不要太天真了。当初接近你，不过是因为知道你身份不凡，想着总有一天能够为我所用。但是没想到，你满心只想着为大周扫除祸患，平定边疆，要助我，实在是希望远方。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我当然知道，你当初接近我，不也是因为怀疑我的身份吗？这燕王妃的身份可以帮我隐藏到此，倒也不亏。否则，我又怎么会嫁给你？毕竟你我二人也是毫无瓜葛。边疆急报，南巫已陈兵边境，要求大周交出南巫圣女，否则他们必将倾全军之力开战，血洗大周。传令崔旭，即刻动身，带领兵马到边疆迎敌。是，陛下，那圣女是南巫人的信仰，他们世代坚信那圣女可以引领他们夺取大周。如可将那圣女斩首，就能让南巫人树倒猢狲散，这样，我大周将士必可势如破竹，踏平南巫。长兴侯，大敌当前，你不顾及大周百姓的安危，是生怕战争不起吗？陛下，按传言，南巫圣女是南巫人民的精神信仰。如果您把我杀了，就等于把他们的信仰给毁灭了。到时候，南巫必定会大举进攻，无论是南巫还是大周，必定生灵涂炭。这难道就是陛下想看到的吗？先打入天牢，改日再审。是。陛下，既然真相大白，何须再审？都城司擅断案侦缉，甄衡又素来忠直无私，此案就由甄衡来审吧。都城司甄衡，遵旨。皇兄，
此案重大，当由两司会审才公正。枢密司掌管军机要务，审理此案最合适不过了。那就由甄衡、常青侯联合审查此案。你们都退下吧。老七留下。臣告退。朕问你，你与朕是何关系？君臣，父子。你还没糊涂，还知道君臣在父子之前。朕只想让你明白，何为国事，何为家事。既然南吴人已经认定了姜姒为圣女，那她的余生只有两种结果：要么当即问斩，要么作为南吴人质被关致死。无论哪种结局，他都做不了燕王妃了。所以朕劝你，还是收了对他的心吧。盯着！老七，此事已不是家事，而是国事，万万不可再任意妄为。今日之事，皇兄对南巫的忌讳比想象中更深。我们不能坐以待毙，还得早做打算。皆听殿下吩咐。侯爷，你可曾怨我当初未能救出你的儿子？臣不敢。臣知道殿下有自己的难处。那到时就有劳侯爷了。是。儿啊，你的仇，为父来给你报。给本侯仔细的搜，任何角落都不要放过，搜到通敌之物，本侯重赏。你们要干什么？侯爷，您这是要做什么？燕王妃涉嫌通敌叛国，本枢密使奉令调查，将所有人抓起来审问。他们定有南巫圣女的消息，未曾透露。燕王殿下若是回来，定让你吃不了兜着走！全部抓起来！你敢？且慢。
侯爷真的是在秉公办案吗？甄大人真是无处不在。此案两司同审，本官跟侯爷一样，也是过来查案的。按照大周律，尚未定罪之时，除了嫡亲一族之外，我们无权关押其他人。这些家奴皆是燕王府的人，按律法可以抓呀。他们都是雇来的良民，并非卖身进的王府。那更抓不住。那就继续给我搜。我们都城司的兄弟陪侯爷一块搜。你算什么东西？本侯抓的就是你。等等，都找仔细点啊！既然陛下让两司同审，就是为了以保公正，互相督查。我说的对吧？搜。报告侯爷，搜到一封密信。甄大人，在这燕王府可搜出了南屋细作的名单呀！胡说！你们这是栽赃嫁祸！罪证在此，甄大人，请过目。谁搜出的这封信啊？是我。那本官问你，这信是从何处搜出来的？报告侯爷，搜到一封密信。甄大人，在这燕王府可搜出了南屋细作的名单呀！胡说！你们这是栽赃嫁祸！罪证在此，甄大人，请过目。谁搜出的这封信啊？是我。那本官问你，这信是从何处搜出来的？在卧房的枕头下。这么机密的一份名单，居然就放在枕头下面，您不觉得有些蹊跷吗？是否蹊跷，甄大人也管不着啊。走，去东平伯府。甄大人，怎么办？他们要去东平伯府。东平伯府乃是王妃的母府，按照大周律，他们应该被审押和接受审讯，本官也无能为力。不过你放心，现在这个阶段，长兴侯不敢乱来。我们走。母亲，女儿今日就要嫁人了，日后不能时常侍奉在母亲身侧，万望母亲平安康健。
店家。哎，客官，你要来点什么？请您帮我看一下，这纸是否有特别之处？确实如你所言，这纸很不一般，滑如春冰，密如雪，坚洁似玉，细润光泽。如果我没有猜错，这是一张诚心堂纸。这种纸的品质，冠绝所有纸张，普通人就算是花再多钱，也买不到啊。诚心堂纸。东平伯府姜四，系南吴圣女，有意图谋反之嫌，本侯奉旨查没伯府。走，快点，快点！爷，跟我来，跟我来，脱下来。你这是生的什么闺女呀？符文没下着，反而招来杀身之祸。侯爷，咱好歹也曾是亲家，您高抬贵手。亲家，我玉儿被斩首之时，怎么未曾见你和我攀了亲家？那是因为他犯了事，害了那么多女子性命，那是自作孽。你住嘴！现在是你女儿姜四通敌叛国，你府上任何人都难脱干系。我女儿根本不可能通敌叛国，这绝对是有人故意陷害。这么说，你是在质疑金上的？要不要本侯把你的原话转述给金上听听啊？对了，我的前亲家，你的这位，我的前儿父，还有你那个派外做官的儿子，你放心，我向你保证，他们一个都跑不掉。这是公报私仇，是又如何？谁让姜四出自你们东平伯府？全部拿下！等等。姜四早已与我们东平伯府断绝关系，这是姜四与东平伯府的断绝书。断绝书不就是一张破纸吗？这是怎么回事？侯爷，这可不仅仅是一张纸，这上面有我们姜氏的家族印章，还有都城司的签印。就凭这个，就想让东平伯府脱罪？痴人说梦啊！侯爷，您撕了也没用。这断绝书已经在都城司备案，根据我朝律令，有了这封断绝书，姜四获罪也好，高升也罢，都与我东平伯府再无瓜葛。请侯爷放了我们家里这些无关之人吧。若您还有异议，可与我一起面见金上。没想到姜四还留了这个好手，但本侯绝不相信你们东平伯府能全身而退。听令，与本侯严守东平伯府，任何人不得进出，以防与南吴通风报信。伯母，没事吧？这是四儿给你的。是。姐姐，我是让你把他带回去，在关键时刻救伯父于危难当中。这便是你的苦衷吧？妹妹，你放心，家里有我。原来
那天四丫头在伯府恩断义绝，是为了保护我们伯府，免遭越狱之灾呀！该办了，看着吧。哎，她可是南巫妖女叛国贼，长公主的人吩咐了，3天只能吃半个馒头，要着命就行了。哎，她之前可是王妃啊！哎呀，滚！是我错怪了四丫头了。我对不住四儿，也不知道四儿现在如何。哪有什么南巫秘术？七嫂替福清治眼睛的方子是她从一本民间古籍上得到的，药也是她从太医院抓的。公主殿下，莫被此妖女蒙蔽。若无南巫秘术，那这么多年，宫中的太医、民间的神医都治不了，怎么偏偏被她寻得？机缘巧合4个字，长兴侯不懂吗？还是说你们两司审案全靠臆测？福清。今日两司主审都在，本宫要替燕王妃说句公道话。燕王妃古道热肠，良善通透，你们不能因为一个身份而判罪，无凭无据，恐怕难以服众。娘娘大可放心，臣定会查明真相。好啊，甄大人，说得极好，娘娘大可放心。我们已经找到证据，我们也绝不会让任何一个恶人脱罪。什么证据？铁证。老臣稍后便会呈谕京上，娘娘很快就会知道的，对吧，甄大人？今日叨扰娘娘，此事已问清，臣先告退。老臣告退。甄大人，请留步。甄大人，福清有话想同甄大人讲。谢妃，谢妃，到你了。